般人，可以说一定程度上也缓解了丢失儿童的现象。但是近些年来，拐卖的现象呢又有所抬头。2007年到2009年的8月，发生了17起拐卖儿童的案件，因此这些案件的积累也给当地的公安民警带来了不小的压力。本是父母的宝贝，却成了不法之徒明码标价的商品，骨肉分离，肝肠寸断。你先别玩，我来着。打击黑恶，义不容辞。5月26号这一天，南明分局召集所有相关人对此类卖儿童案件进行分析，成立了526专案组来进行侦破，展开对以往案件的梳理，找到在贵阳丢失孩子的父母，再度了解情况。你小孩怎么丢的？我小孩就是带到我这个亲戚家来玩，不见了。当时四个小孩在一起。当时四个小孩在一起玩。对，那从以前是从之前那样下面那里玩了嘛，然后一跟着便宜走嘛，就带到上面去了嘛，然后就用摩托车带走啊。被几个人带走？两个人骑摩托车带走啊。这名母亲呢名叫段云芬，哎，她有两个儿子，大的叫陈伟，小的叫陈米扎。2005年5月1号，她的丈夫带着两个儿子到二葛寨的亲戚家来过节，后来呢这个两兄弟跟亲戚家的几个小孩呢一块在外边玩的时候，有两个30岁左右的男子就用摩托车把最小的孩子陈米扎拐走了。3年来可以说段云芬啊什么办法都想尽了，就想找到这个被拐走的孩子啊。他呢也经常和刚才咱们看到那个女警官沟通联系啊。我给介绍一下咱们说到的女警官，她的名字叫陈兴燕，二级警督。从1997年南明分局成立打拐科开始，她呢就担任这个科的科长，如今40岁出头啊。但是呢他已经在这个打拐战线上奋斗了12年了，可以说12年来陈警官脚步遍及全国各地啊，经他手解救回来的儿童达到120多名，妇女有110多名，哎，所以说在打拐这方面啊，那他是经验非常丰富。对于眼前遇到的这个案子，经过了一段时间的调查走访，陈警官呢掌握了一些线索。他主要都是先去接近小孩，然后拿东西给他吃，面包啊糖，买工具，就是钓鱼的工具啊，还有买两条鱼啊，就给他们说走我们去钓鱼去，骗他们就是。而且啊警方还发现犯罪嫌疑人在作案的时间上呢表现出有一定的规律性，那一般来讲呢他们都会在上午9点到12点，下午3点到5点这个时间段来作案。为什么呢？您一想就明白了，一般这时候都是外来务工人员上班的时候，忙的时候啊，忙着打工，忙着挣钱。